大家好，我是崔阿宋。今天呢，我来给大家讲一个以逸待劳，这是36计里面的第4计，对吧？昨天我录了一个视频，然后呢，因为涉及到一些政治敏感的问题，所以呢就没有讲了。我打算把以逸待劳，把这一个说了之后呢，36计就不能说了，因为当我自己说那个计谋的时候，就知道这事情出了问题了，因为这个36计真正理解的人是很少很少的。你不要说起来，他们讲起来，大家都知道什么金蝉脱壳、暗度陈仓、瞒天过海是什么，围魏救赵、这声东击西、敲山震虎是不是嘛？这个陶代什么漓江太多了，美人计、这离间计太多了，是不是嘛？说起来每个人都会讲，可是用起来就是太，那就太需要水平了。我就因为我那个以逸待劳那个发出去了，所以我不服，我想把这个继续去讲一下。而且呢，这本身也不是一件坏事情，就是说以逸待劳，除了呢，它的原文是这么讲的，就是说敌人困的时候呢，你不要去打他，敌困不以战，就敌人已经在那边困住了的时候呢，你就不要去攻击他了，然后呢，让他自己发生内耗之后呢，然后就是阳的就慢慢的就衰弱了，对吧？刚的就衰弱了，然后呢，柔的那些东西呢就增加了，柔的所有就是没用的东西，对吧？就是没用的那些东西就增加了。我们不去谈国事，对吧？家事也不去谈，我就说一下人生中其实有时候也是这样子的，对吧？最简单的一个道理，我是卖手机的，你们看了，苹果，我是从苹果 4S 的时候开始买的，然后苹果5、苹果 5S、苹果6、苹果 6S、苹果 7、苹果 7 Plus 是吧？苹果8我全部都有是吧？全部都买了。那最后我就去他们不买了，我就买了华为手机，是吧？因为那个时候大家说买华为，我作为愤青的，对吧？虽然我不是首领，但是我一直在意识上认为我是愤青的老大，是吧？所有的事情我没什么事情干不起来的。没有什么事情干不起来的，只是呢，我不愿意去干了。就是时间过去了很多年很多年了，就是人也慢慢的苍老了，是吧？这个人之将老，其言也善，对吧？其言也善，廉颇老矣，尚能饭否？不愿意去讲这些话了。但是现在我告诉你一件事情，当初我买苹果手机的时候，我肯定不用讲，这样这不我不能说我是第一个，反正只要说市场上能买到这个机子的话，我能去拿到这个机子，我肯定就有一台这个机子，是不是嘛？所以身边的人都肯定说，反正我呢，我没吃什么好的，没用什么，没穿什么好，但是我手机和电脑，对不对？包括鞋和袜子这四样东西是最好的。对吧？我袜子就反正也不是，也是很正常的，袜子都是三四十块钱一双的，是不是吧？但是呢，我衣服也就是几十块钱一件的，我是这样的一个人。我觉得人呢，应该对自己的脚好一点，因为脚太可怜了，对吧？它支撑着你的一生，东晃西晃奔波随便怎么走，你嘴还吃好的，手嘛还摸好的，可是脚从来没有摸过就是再有好的风景，也是呢，脚在里面默默无闻的支撑你的。所以呢，鞋和脚，对吧？尽量去对它好一点。现在是不懒得洗脚了，因为这个地方那么有时天气不好，哎，不像以前老是弄点开水泡泡脚，经常现在是也是他妈一个星期都不洗一次脚了，我也是有愧于心，对吧？有愧于心。以逸待劳呢，我现在苹果八还在用，就是我手上。哎，我看看，手机没带在身上，那个苹果八那个没有带在身上，我苹果八还在用。当然了，苹果这个 XR 那个手机我还是有一台，对吧？还是买了一台，但是6、7千块钱那个时候给我太太买了有一台在那边。可是现在呢，你们买苹果11、苹果12的时候呢，就假如说我再去买的时候，我肯定也是买苹果11、苹果12。可是在这个过程里面呢，我就省了好多钱。如果我买苹果10是吧？但是我也没省多少，苹果11的，我反正至少我自己省了两台手机的钱吧，省了两台。但是我自己又买了一台，那我就还剩一台吧，我省了一台手机的钱。其实以逸待劳呢，真的是我们生活中特别重要的一件事情。特别重要的事情，很多时候呢，事情特别棘手，特别棘手，你不要急，
不要紧，我就不讲那个军事上那种竞争了，因为那个真的，如果这种传出去的话，特别不好，会伤人的。所以我每次讲的时候，我都跟大家讲，防人之心不可有，害人之心不可无。就是我讲那个视频的时候，我相信这个平台让这些孩子们、这些人，他还是知道，这些小编们他还是知道那些。其实这个就是社会责任的问题，这个36计真的不应该去讲。啊，不应该讲，我就讲呢，这个你以逸待劳的时候，其实你生活中会遇到很多困难，这个时候你不要怕，也不要呢，一定叫莽撞，知道吧？就妄为，你不要去妄为，你就冷静一下。这个呢，不是真正意义上的以逸待劳，但是呢，也是这个意思，就是以静制动，就是我先静下来看看是个什么情况。但是真正的以逸待劳不是这个意思。哎，对呀，就是以逸待劳，就是这个意思。我没说错，我没有说错，我以为没拿书我就说错了。另外呢，就是说你当你看到，比方说你在商业上竞争的时候，会遇到这种情况，你旁边的人或者是你对手，他会整活动的时候，那你听一听就会特别着急。你像我以前我们最早的时候开了这样一个铺子的时候，对吧？啊，这不是这个，就是正规的营业厅。我们开这一个的时候，那个时候就是很多人都不针对我们，因为我们的地段相对来说还是不错的，很多人都针对我们，然后打各种各样的活动。然后我们的下面的员工啊，包括我太太他们都讲，我们也要跟他们干。我就跟他说了，不用干。第一呢，你要分清楚，就是说你在一个位置，他在一个位置不好的地方，他就是做了广告的话，对吧？很多人他要经过我们这边之后。我然后跟他那个是一样的，保持一致就行了，是吧？我不需要去做那个东西，这也就是以逸待劳。第二一个呢，就是说，你知道吗？痛苦的、快乐的时光很短暂，痛苦的时光其实也是很短暂的。因为呢，快乐和痛苦只是你心里的感受而已。就是人家生意，人家挣的钱多，挣的好的话，你不要太放在心上。你不要太放在心上呢，其实他那个时间，因为快乐的时光很短暂，所以很快也就过去了。你知道吗？但是如果说你一直放在心里，不行，我要去跟他干，我也要去跟他干，你干不了多少，也干不了多少，你知道吗？而且呢，那样会更加痛苦。就像本来你去他去整这样一个活动的时候，我只能这么讲，你不任何时候你整一场活动的话，也就是50%的成功率吧，做得比较好的情况下，我是说比较好和比较差。对吧？包括我都比较不好和特别好，就是这种情况下，大时候就说50%吧。其实呢，他不搞活动的几率呢也是50%，也是50%。就人家一个顾客到他那里去买，你以为真的就是说你发一个单页给我了，或者你跟我讲这个帅哥，你到我这边来健身，然后我就一定去健身吗？我只能说知道这里有个健身的地方而已。很多时候人都是理性的。人都是理性的，然后呢，当你去面对一个用户的，用户是理性的时候，你反而变成一个感性的，你觉得不行，你必须要去跟人家去干，你这呢，他根本就不是以逸待劳，你这是没事找事，就是没事找事，对吧？咱们不能说那个军事上那些东西，我只能跟你讲这些事情，对吧？当你把有另外一种理解，所以我为什么说重新来讲那个以逸待劳呢？就是。还有另外一种理解，就是那个咱们对比他们对弈的时候，会发现呢，是靠实力的时候，是吧？靠实力解决问题的。可是我们在生活中很多时候，心情也能够改变局面，心情也能够改变局面。如果你一直，对吧？你去劳心，你心里特别烦、特别郁闷的话，那就是劳；如果你心里很平静的话，那就是逸。知道吗？那就是逸。如果你有竞争对手，他的心情很复杂、很烦躁的时候，他其实就是在劳，劳到最后会怎么样？会背白发，头发就会白了，知道吗？就是白了个兔是吧？白了个又白，就是这样子一个道理在里面。这叫以逸待劳，我就只能用这种方式跟大家解释一下了。然后，如果以后要说36计的话，我就只能说换一种方式了，因为好像这个不允许我谈那个这个事情，不允许我谈，不允许我谈，我就不谈了。因为以前我在
其实我以前也是很活跃的，去搜索小超哥的名字，超下送的名字。以前我也是曾经，我能搜索的百度上能搜索几千张我的名字吧，那些事情。但是后来很多网站都垮掉了，我也就不出名了，对吧？我不想成为众矢之的，不管那个矢呢，那个箭呢，是真箭还是假箭？是真的弓箭还是假的弓箭？我说的是这个意思，是不是嘛？他要真箭我也没有办法，他假箭呢，是不是？我可能也他也射不中我。可是我不想再去争论这些问题了。我希望大家呢都能够在一片平静祥和的天空中过着自己快乐幸福的生活。但是呢，这些古典的经史子集，你真的让我把它丢掉，不去说这个事情的话，其实我心里特别难受。我还有更加难受的一件事情，就是说，当我看到你像这几天呢，就是我在一些平台上发了不少视频，也有人觉得不错，也有人批评我，但是觉得不错的人多，批评的人他就不看了嘛，是不是？有什么好批评的？费那个神干什么呢？那不是没事找事吗？没事找事的反义词就是以逸待劳，对吧？反义词是以逸待劳。很多人呢，他们的看法呢，就是没事找事。你知道吗？就是没事找事。尽管他对我是很认可的，因为很多听众对我的看法是很尊重的，可是呢，我也不好意思讲，对吧？其实你对我的尊重呢，我都看得出来，你是在以逸，你在没事找事，你的反面才是以逸待劳。我倒不是说叫你不去回复、不去点赞，我希望你回复、点赞、加关注，而是说你那个思维模式是在没事找事，你知道吧？那没事找事，真正的学习的方法就是呢，以逸待劳。什么叫以逸待劳？我跟他们小孩讲了，我们家几个小孩讲了，不听啊，最听话的一个迅速从倒数干成了第一名。你说他不？他说为什么超哥你们家孩子都是倒数？因为我告诉他们就是不允许，没事不允许学习这样子的，没事就玩，是这样子的。所以我们家都是先玩的差不多的时候再去学习。我认为学习是件很简单的事情，没想到他们没有遗传到我这一块儿，对吧？没有遗传到这个事情，我都是花一两个月的时间就能干成全校第一这样子，但是没想到他们一个都不行，我是特别郁闷。就是我认为你应该是以逸待劳的去看待这个事情，你不要把这个道理想得那么复杂。其实人活在世上，无非就是呢，弄点饭吃吃，找个老公或者找个老婆，对吧？生个孩子，然后呢，把这孩子抚养大了之后，然后你撒手人寰，就这么简单的一件事。你说这他妈说的太吓人了，那我就换一个方式说一说。这人活在世上呢，无非就是说你想得到什么东西，或者说你想为你得到这个东西呢，付出什么东西，对吧？然后呢，就是最后说你得到这个东西，你会怎么样？你会怎么样？因为你会怎么样？你上了一个台阶嘛，上了个台阶之后，你再又想得到，那你就想会得到这个东西会怎么样？其实你一直在人生，你换一个角度，就在一直进行这一个变化，在这样一个循环。如果说你说这个说太复杂了，你能不能说再简单一点？再简单一点，我就跟你说，人生是怎么样一回事呢？就是说，你守着你想买我的手机，你有没有钱的问题，对吧？你没有钱，你就买不起。你买不起的话，你就要么就只有看，对吧？你也不要伤心，因为你伤心我还是不会给你的，是吧？要么你就辛辛苦苦去挣钱，挣了钱过来你来买我的，我给你，就是原价我卖给你就行了。不可能说因为我们两个关系好，我天天没事拿手机给你，你明白这个意思吧？你若是还是不明白这个意思的话，我就跟你讲，人生是什么样子的？人生呢，就是一个演员，就是在演一场戏。演场什么戏呢？这场戏是一镜到底的，没有剧本，但是一镜到底的，每一件事情都是随时发生的。所以，你看我这边的话，我是没有，我这里是空空荡荡的，对吧？不管是怎么样，我是没有任何准备，也没有任何提纲的。尽管我手上拿了一支笔，是吧？拿了一支笔在这里，我都没有任何提纲，对吧？你要扮演好每一个角色。当你是一个儿童的时候，或者是你是一个小学生的时候，你是一个青春期的孩子，还是你是一个大学生的时候，你是一个步入了工作的，成为人夫人妇，对吧？成为
家庭的顶梁柱之后，你是应该是什么样子？对待员工，在员工面前你是什么样子？在老板面前你是什么样子？在父母面前你是什么样子？这些角色都需要你去扮演的。就是我不会变演，我不会扮演，我就是我。那你的人生一定会很失败。那你很有可能就是你买不起我的手机，你也想不清楚你到底想要什么，你也不会为你想要那个东西付出代价。当你去演好这出戏的时候，你就不用担心别人不给你发工资，一定会有人给你发工资的。尽管我不知道那个人是谁，你扮演好这生活中的每一个角色，自然而然该给你的都会给你。当然，愤青的角色不要扮演，好像全社会都在反对愤青，但是总有一天我会为愤青们去慢慢的，对吧？至少我有一个梦想。我就算实现不了的话，我可以欣赏欣赏嘛，是吧？我可以欣赏那一天，就是我要为愤青证明。